肉末蒸茄子，我可想知道做熟以后什么样。姐妹们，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。今天看看大叔做什么饭。耶，又抱住了。开耗子嘞。让他开耗子了。叔几个打车叔？蒸肉末茄子啊。肉末茄子。耶，你会的菜还不少了叔。那咱开始吧。看兄弟。把这个倒里水了上锅蒸，葱末、姜末、蒜末这个倒里一搅啊，炒粉的放里头，上了红，上了葱，上了醋，上了十花香，这味用，上了花椒。料子放咸了，开始拌拌。这老天爷拌了半天了，盐忘放了。好，3勺盐啊。都拌好了，准备上锅蒸。再加水，放蒸笼，放蒸笼。你看倒里。姐妹们，这就是大叔做的肉末蒸茄子，我可想知道做熟以后什么样。上锅啊，10小时蒸。孩儿，烧锅呗？咋不想烧了？我要有毛把一烧锅。老天爷！熟了蒸多长时间呢？看看你做的这个肉末蒸茄子啥样？哎呦，我可想知道这一会儿。爷，这咋烧的？老天爷！开水不用再烧，不用再烧火。不用再烧火，中瞅瞅呗。没把握。来吧，看看吧。你尝尝。熟不熟啊？叔？熟了。这是啥？肉啊？熟不熟？味儿咋样？可好啊？也中。跟蒸口碗上。蒸熟了，姐妹们，准备出锅开饭。我蒸肉末茄子，好，姐妹们来吃吧。1碗2寸1来。没有啊，吃了。
这老天爷，这村儿爷不吃。细分没说，我说村儿爷都不吃，老天爷。好吃不好吃？几个来饭？好吃你都不吃啊？吃半拉馍。吃半拉馍？不饿了？这就穷又穷。啊，有茄子啊里头，你不吃茄子？哎耶！好，大叔来第二个馍，大鸡爪也不吃了，大鸡爪先做了太咸了。